呦呦，拍照，拍照去，爸爸领你拍照去。人山人海，海阔天空，空中楼阁，格格不入。入木三分，分秒必争，争先恐后，后发制人。人山人海，海阔天空，空中楼阁。这昨天学的啊？没有，从小就会背这个。这啥玩意儿啊？成语接龙啊。成语接龙。你就人山人海接海。心心相印。印贼作父。互相伤害。还想咋地。脚把它全扔了，快捡捡！哎呦 ，no！ 拿这个吧，把你妈都扔地上了。咱俩拍个这个，你站这儿，站这儿，头靠在我肩膀上。对，这个台阶怎么不往那边点？不，影子。对，就是影子往那边点啊。对啊，这样子啊。饺子回头，咱俩得牵着他。饺子别动，回头。饺子，完了，那算了。饺子，你看妈妈的影子。不要不要，饺子，饺子，啊，这个，你咬我干啥呀？啊，不接干的，我就不接啊！你啊！这怎么在哪儿学的这表情呢？他自己发明，谁会这个表情？下面呢，就是一些网友对我的评论，我给大家念出来啊。张佑宁的老婆说，包文婧在节目真是每一期都哭，眼泪会迟到，但绝不缺席。点点点，我不知道那点点什么意思，就觉得是不是很幼稚，然后很脆弱，然后经常哭。其实就是很幼稚，就是很脆弱，但是每一滴眼泪都是真实的哟，因为没有人给我催泪棒。就是因为我这个人本身就是爱自我煽情，然后自我脆弱，然后自我感觉啊自己就是，哎呀受不了这个受不了那个，而且就是一点点感动都能感动到我，也许我的感动点很高吧，所以都能刺激到我。但是希望你也别烦我，因为就是真情流露嘛，就像你也会有真情流露的时候。坐稳的副驾说，第二期想知道，号称擦屎是底线的包文婧知道自己间接吃了屎心理阴影的面积。因为真的编导包括导演组包括摄影师们都没有跟我说我有吃这个屎，我也确实是在节目里看到了我吃屎的这个画面啊，所以以至于我现在都不会觉得屎臭了，我觉得哈蛮香的，我觉得好吃，我女儿拉的屎最牛最棒。然后大白兔你甜不甜说，饺子也太可爱太懂事了，包文婧怀孕的时候都吃了些什么呀？说实话我在怀孕的时候吃的真的特别丰富，各种维生素，然后戒掉了我很多本人的坏习惯，然后生活特别规律，然后给自己规划的特别好，但最重要的一点就是我特别开心，因为我会觉得开心其实最重要吧，跟吃不吃什么东西都没差。头上有犄角说，饺子真的太可爱，他的表情超级丰富，求包文婧模仿一下表情，饺子的表情，来一系列表情包。好，开始了。小白，看到静姐读到这里，祝你母亲节快乐呀，谢谢，我也祝你快乐，拜拜。饺子，我有个礼物送给你。哎，你猜什么？不是卫生纸。不是吧？不是吧？我的礼物送给你呀！走啊走啊走啊！当当当当！哇，这是谁呀？这是谁的？哇，姐姐好好看，你什么呀？妈妈，好好看呀！妈妈给织的帽子。哎呀，这是饺子妈妈给织的呀！好看了，那挺好。青蛙。青蛙，还知道是青蛙呢！哎呀，太漂亮了！好棒啊！哎呀！哎呀！我的娘啊！我的娘啊！行，那妈妈坐你站着呀。好。哎呦，这么好！啊！
进我的手指甲里。我想搬这个椅子过来。弄出来了吗？我看扎进去了，扎到这儿了。是不是得拿针线啊？啊，得拿镊子，有镊子夹出来。夹出来，那吃饭吧，不重要，没事，这个东西不要碰啊，饺子。来，你坐着，好好，妈妈看看，看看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妈妈勇敢一点，没关系。没有流血。没事，他们去找帮我弄出来的东西了。饺子，好好吃吧，妈妈这个手就很快就好了啊。啊，没啊，没事没事，妈妈不疼啊，妈妈一点都不疼，一点都不疼，知道吗？一点都不疼，你看特别好，特别灵活，一点都不疼，一点不疼，快吃。哦，不疼，是不疼。好。现在啊，可以，没关系，快把那个豆腐吃了，饺子。破，妈妈破。来看一下，插到这里面，看到吗？对，就这个尖露出来，这个尖在那插到里面去了。你别动，破了就手破了。没事，妈妈没事。出来了吗？出来了。妈妈也不疼，一点不疼，一点都不疼。拿出来没？拿出来。有药擦吗？没事，它在里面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是要发炎了，里面。吓到我了。这闺女绝对没白养。绝对没白养。不疼，一点都不疼，我刚才就是太刺激了。不疼，你知不知道？一点都不疼。看看，不看了，不看了。不疼，不疼，不疼，不疼。妈妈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应该喊，我不应该喊，对不起。对，吃吧。哇，哦，不疼啊，对吗？妈妈爱你，妈妈爱你，妈妈爱你，不疼，不疼啊，不要疼，乖乖。走走啊，好了，你看看，看看这个手出血了，对不对？但是现在一点都不疼了呀，重要的是它一点都不疼。你看他们，要不要吃玉米？插上吃，好吗？好，插一根，插一根。好了，你也没有问问妈妈辛不辛苦啊？妈妈带着悠悠好辛苦啊！这是一杯好吗？阿斗。好，给他们这个大杯的，是不是卤水的时候会更快？辛苦。哇！好，饺子这次要加油了，好不好？好。饺子预备好了吗 ？Ready go！ 要闭嘴巴。闭嘴巴。哎呦，好，擦擦眼睛，你淋我一次，我饺子你这么快就给还回来了，哇，好，妈妈好棒，给妈妈鼓鼓掌好不好？给妈妈鼓鼓掌，给妈妈鼓掌，妈妈，饺子，你的点点吧，哎，妈妈的点点吧呀，你的吧，我的吧，谁的吧？妈妈，妈妈好，我们再来最后一次好吗？最后一次好吗？好，那饺子准备好了。饺子，看妈妈 ，ready， 闭嘴吧。哟，闭嘴，妈妈先淋，你先淋。妈妈自己淋，那这样好不好？妈妈淋一下自己，再淋一下你，好不好？你答应我的，妈妈明天自己要淋你喽。好了啊。大爷没病哦。大爷没病，第一个。哇，妈妈好棒啊！第一个，饺子。闭上嘴巴了吗？闭上嘴巴，对。OK， 哇，真棒！啊，妈妈。好，眨眨眼睛。好，眨眨眼睛。差不多时间到了，开始闹了。我吃喵。里面有小鱼，鱼，你看。我们给妹妹表演一个大老虎。
哇，这么棒哎，好吃吧？这么棒哎！啊，哇，你给明天妹妹也坐在这里吃了，她很爱吃。啊、可以哈、哦，那就行了，谢谢。我自己吃，好不好？阿姨能喂你一口吗？可以吗？让妈妈，不然妈妈好累。好乖。你饿了吗？我没饿，我还好。一会儿他们九点八九点睡了，我们两个再慢慢折腾。要不要？没事，困了啊、哦！你等一下可以喝奶奶了，好不好？吃两罐。啊，不哭，不要。你家贝贝哭了吗？因为他饿。对。那个粉扑去哪儿了？里面有个那个。你哭什么呀？没有。你给我拿哪去了？是不是在镜子那边？你帮我去找一找呗，行不行？要吃了呀、我要开吃了。你不是不饿吗？鸡蛋饿了。你自己吃是吧？这个好吃。那把桌子拿过来，有点辣哦。为什么要给你把桌子吃了？来，鱼儿吃点。只要有吸管就行了呗。你能吃辣的吗？你要尝尝这个吗？啊，不能，我都觉得这有点辣。吃点点好不好？我也不能吃辣的，小朋友都不想吃辣的了。啊，兔子，辣椒，我渴了，辣死了。来，给你水，给你水。水呢？行了。不错，好吃啊！哎呀，你快吃，你快吃！妈妈吃了两块肉，快吃两个跟一个午餐肉。对，你快吃，趁你能吃，赶紧三根。哎呀，饺子这么好吃吧，我乐死，我宁可饿死都高兴。妈妈给你拿点果汁喝。啊，这个果汁，先喝果汁。橙汁，好喝。酸酸甜甜，尝尝。怎么样？可以吧？怎么样？要干嘛？要干嘛？要吃饭呀！你要吃什么？要喝饮料呀！
喝橙汁吗？是喝。那就喝。吃面条吗？吃。吃面条好。哇，做汉堡肉。做汉堡，饺子，太期待了。那我们可以看妈妈做料理。那我们今天呢有准备那个酵母，然后跟水，然后我们就是等会会做成像披萨粉这样子，然后变成一个面团。那老师现在呢要把那个水放进去。没关系，来，我太笨了，没关系，我们用另外一个。老板，餐桌擦，这刚开始就已经出状况。没事没事，你自己来，快点。哇，好累啊！好累啊！它越来越干，好，不用担心。饺子手上也有面团，对哦，对哦。妈妈的也有，妈妈的。把它全部压在一起，那我们就这样，把它放在那个烤盘上面。OK， 那我们这样就完成，把它放进我们的烤箱。好期待，好期待，好期待哦！一样哦，温度是一样的。吃吃，哎，这是撒娇吗？是的呀，不是。哇，这个是英文字吗？还是啊，是个笑脸？笑脸。当当当当，像个香奈儿的标志，我觉得。哎，老公，我要买包了，老公还没看到，老公，哎，买包买包。好吃，好吃，连吃这个都好吃。Oh no no no， 宝贝。Hello baby。You know？ 不要胖，谢谢。哇，谢谢。Thank you。哇。啊。那我们的这个完成了。天哪，天哪，天哪！哇塞！哇，好美啊！首先，我们先放那个酱汁。是。哇！你好配合我呀，饺子。你就是我的音效，我跟你说。妈妈，哥哥不帮忙。妈妈，哎，知道。那你还要淋一点点在上面，因为它会往下滑。那我们的成品就完成了，天哪，很美味，要留作美好的纪念。哇塞，这是我们的成品，耶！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这一期的美食节目已经结束了，谢谢大家观看，谢谢。